最近这个天然气又没送去，只能在外面做饭了，把外边这层薄膜也撕掉。昨天晚上买了几个大点鱿鱼，已经完全解冻了。今天咱们做一个轰炸大鱿鱼，吃这个可能会有点干，再配一个螺蛳粉，把它这两颗牙都挤出来，还有脚上这个小吸盘给它抠一下，肚子从中间剪开，再给它多清洗几遍，再切点姜片，大葱来一点，香菜中间切开，把鱿鱼简单腌制一下，两勺盐，花椒，生抽，料酒，来点蚝油，抓拌均匀，腌半小时。调一个面粉糊，打俩鸡蛋，待会儿裹一层这个，再裹那个去渣粉就不容易掉了。面粉，再来一把淀粉，再拌匀。鱿鱼给它穿起来，鱿鱼须穿到最外面，好，剪得长一点，一炸就炸开了。倒油开始炸，先裹上蛋液，再裹脆炸粉。再撒点孜然，辣椒面，哇，一炸好像轻了很多，先尝尝这个胡须。酥酥脆脆的，已经完全炸透了。这油炸的东西就是香啊。